叫他过来，叫他不准动别人球球，不准动别人球，那个是别人球球啊！乖，饺子，饺子，还是不要去动别人的球，饺子，我打的。打屁股，OK。过来，饺子。来吧，来吧，来不来得到啊？来吧，下钩，来，不准动，嘿，干嘛？不能抢球球啊，交着。你打他就够脚。好吧。哎，你这个还好耍哦，嘎，一个人就可以耍。走了，饺子，走，饺子来足球了。打不脑壳，啥不怕的，那打死大的。走了，快去了，走了，快，快点。里面开吧。他就不相信了，我就不相信逮不到了。饺子，你打回去他就看回去。来吧，来不来就打完饺子。哎，坐到。